刚我们增减体重的这个 sub 程序部分哦，我们这边用 or， 当然你刚刚我们有用到 and 啦，所以你当然底下也可以再自己练习一下 h 这个增减体重百分比，如果改成 and 的话，那逻辑特别注意哦，这个地方哈，其实这个地方其实我们刚刚下的条件，这个地方的话哈，也是一样，其实你可以把上面这个程序复制贴过来，后面加个 and。那修改当然第一个啊，中间这个 and 第一个要修改，第二个的话就是说当，因为它是一个我们刚刚有画出一个类似的图表，就是 5% 以下负 5% 以上的一个交集这个区块 OK， 这个区块 OK， 那表示是标准的，反之就不标准。好，所以呢我们这个地方哈，特别说是叙述的话是大于等于是吧，先叙述这个大于等于负 5%。 那特别注意哈，这个地方哈多一个等号，其实我刚刚那个函数里面应该也要多加一个等号才对，因为如果说它的那个是在正负 5% 刚好等于的话，其实也算是标准啦 OK 哈。所以这个地方的话，那这个我本来好像没有加，后来有个同学他有提出了，我想哎，对，这也 OK 哈。然后这边多一个等于，哈，如果是刚好是大于等于，哈，负5%，小于等于正5%之内，它会有个交集。这个交集呢，那我们输出当然就是输出标准，反之就不标准，哈 ，OK。这个地方的话，延续刚刚在函数里面我们有做了，所以我就顺便讲一下。接下来的话呢，如果说我今天希望哦，当然 VBA 里面不是假设不是用按钮，而是插入函数。这个函数呢，当然哈，在使用者定义里面会出现，会有一个叫增减体重百分比啊的一个函数。那这个函数的话呢，我按确定哈，当然它会跟我要一个什么增减体重百分比 ，OK， 按一个确定。返还回来向下填满就可以了，其实结果是一样的，只是当然会简单许多了，你不用还要再 if 然后再 or 还是 and 下这么多这个公式，其实只要给它一个增减体重百分比的结果就 OK 了。那我们要怎么样撰写这个function？这个function第一个当然前面有讲过，所以我们直接来看一下这个function呢，当然第一个我们就插入一个程序里面，记得选择叫做function，那名称我叫做增减体重百分比函数啊 ，OK 啊，比较长一点点哈。按个确定之后的话呢，它会帮我产生就是一个 function 跟一个 and function 的结构，类似像这样子。好，我是觉得 VBA 这个部分还不错，它还会自动帮你把头尾加上来。像很多时候写其他语言 JavaScript 要自己写哦，就是很多地方是没有啦。不过它这个地方我觉得还蛮方便的。那再来的话呢，不过它的结构一定是一个 function， 基本上前面都会加上一个 public 的叙述了哈。那这个 public 其实主要是说，如果其他专案也要使用你这个 function， 你要不要给其他专案使用到？如果要，那你就加 public； 如果不要，只能够在这个模组里面使用的话，那你在插入函数的时候有没有？这边就把它改成 private。不过你用 private 特别重要，你在插入那个函数啊，上面那个插入函数里面呢，如果你是用 private 开头的话，它会怎么样？找不到哦。OK， 好，所以特别注意哦。基本上我们还是用 public 啊，否则的话，如果你今天用 private， 之前还有同学用 private， 按确定哦，结果你会发现哦 ，private 在插入函数的时候，哎，却找不到，因为你这个地方前面是 private 只能够在这个函数里面被呼叫，在这边是外部的就呼叫不到了，所以这一点可能要特别注意一下，因为之前也有同学问到这个东西到底是什么意思啊？反正意思就是说要不要给别人用啊，有没有共用或者不共用 OK， 好，那再来的话就是说我们要需要当跳出这个函数的时候跟使用者要一个什么增减体重百分比的一个什么呢，后面再加上这个东西，请你告诉我你的增减体重百分比多少，那他给你一个引数之后的话，这个引数会直接怎么样，可以拿来做判断，所以基本上我们一样这个地方当然 不会有回圈啦，因为除非是 sub 从自动去画面上找资料，
那如果不是的话，我就直接if。如果增减体重百分比，这个当然也就偶，我们用偶来判断。如果是大于5%或小于-5%的话，那就是返还给谁呢？返还的结果记得是返还给这个函数本身，所以返还给它，不标准。它再把结果呢丢到那个储存格里面，不标准 ，OK 哈、哦。反之的话就标准，好、哦，我想这个应该逻辑上跟前面哦，其实你会发现啦，也是类似的，只差别就是那个上下没有回圈而已哦。所以这个啊，那第二个是什么？这个东西来源是直接去抓储存格里面的值，这个是使用者给你的，两者之间最大的差别是在这里。当然，好像后来有同学问了一个问题说，老师，那我可不可以写一个 function？ 我可不可以写一个 sub 去呼叫这个 function？ 当然也可以啊。OK， 比如说你想说，这个 function 是不是只能这样用啊？其实不是哦，它其实还有很多其他地方可以用。比如说，在我们这个 sub， 比如说我今天哈、假如说我要插入一个程序好了，这个程序的话呢，就比如说叫呼叫。函数好了 ，OK 哈，这个 sub 因为之前有同学问到，所以我顺便讲一下 ，OK 按确定哈，那这个叫呼叫函数，呼叫哪个函数了？呼叫这个函数，那你想说呼叫这个函数要怎么用哈？基本上哈，我们假设我有个函数，可是这个函数那是我自己写的，那我要用 sub 的方式去呼叫它，并且帮我把结果也写到我要写的。储存格里面，那这个写法啊，要怎么写？比如我一样啊，如果你写一个 sub， 基本上 for 回圈是必要的，所以这边我拿那个清除这个范围的程式来改好了 ，for next， 因为它的结构会跟清除差不多。那我呼叫特别重要，清除是丢一个控制串到 L 栏里面，有没有 ？OK 哈，那如果我今天要呼叫什么这个函数的话？其实你只要怎样，把这个函数名称复制一下，把它放到这边来。那记得哦，你前括弧之后呢，它一样哈、哦，会跟你要一个什么增减？这个地方是你必须要去抓一个增减体重百分比的资料给它。可是这个资料在哪里呢？因为 sub 是你要自己去抓，所以我们的资料是放在这里。那这里的话怎么叙述呢？其实哈、哦，用什么 sales 嘛，哦，自己去抓用 sales 的哪一栏呢？追栏，所以你就打一个 idea 的追栏 ，OK， 去 idea 的追栏里面哈、哦，去抓给他之后的话，他一样会怎么样？帮你去做一个判断，判断完他只会给标准或不标准，丢给谁呢？一样丢给 L 栏 ，OK。好，应该可以懂那个逻辑吧？所以 sub 可不可以呼叫自己写的 function？ 当然可以啊！那我们来执行给各位看一下啊，因为这个是刚好之前有同学问到这个问题啊，所以我就顺便讲一下。那我们来 run 一下给各位看一下哦。那因为这个地方哦，可能一下子马上执行过，应该同学结果是一样的。但是你会想说，这到底是怎么跑的？你如果不知道啊。你可以这边设一个中断点，好，然后呢，我这边执行的话，它会停在这里。那基本上哦，它会直接把那个这个里面的值先丢给增减体重百分比，所以这个时候怎么样呢？它会跳到增减体重百分比这个函数，把这个引数带进来，让它去比对一下，这个里面的资料是不是正-5%之内呢？如果不是的话呢，那当然就是不标准，所以它会返还一个不标准的结果给谁呢？给这个增减体重函数，有没有？所以增减体重函数呢会再丢回来给谁呢？丢回来给这个 L 栏里面的资料，它就会把它丢进去了。好，所以大概跑的方式哦，大概是这样。那请各位试一下啦，也许这个地方哦，稍微再复习一下啦，也许这个增减体重前面我们也讲过，那我这边又多了一个，就是说如果你要呼叫函数不是说只能够在这边呼叫，你在程式里面也可以呼叫，所以把画面先还给各位要试一下哦。
那特别重要，如果除错哈，我的习惯这样，第一个中断点对不对哈，就是跑它会停住，那停住之后你要让它继续跑哈，我是按 F8 是逐行，它会慢慢的往下一行跑，那你往下一行你就可以去看那个程式的细节，但不用说没事一直按 F8 了，很累的哈，你就是大概哎差不多追一下程式，大概理解程式跑完，你那里就可以直接让它执行的哦。那中断点记得哈，也要把它拿掉，因为不然每次它又停住又停住。OK， 大概追程式的一个小技巧哦，会用这种方式来做。啊，这些方法其实都还蛮好用的，但书上没办法跟你叙述说哦，这个中断点，哦，他们有些除错的技巧，也就是很直觉的哈，所以这个部分提供给各位参考。中断点跟 F8， 好。那如果你追程式追到差不多了，那你就直接可以再按继续，就让它跑完就好了。OK 哈，所以这些方法哈都是有助于你们在就是除错程式的时候了哈。那你中断程式的时候哦，你游标放在任何一个那个变数啦，或者是引数哈，它也会告诉你现在里面的值是多少。好，这个当然哈有助于你在了解那个程式整个的架构。是非常有帮，尤其是程式越复杂的时候，那越有帮助。